本期讲解一个抖音最新最火的恐怖工程助眠项目——无人直播互动玩法，包含全套的开播教程、软件、视频素材以及音效啊。这是玩法介绍，礼物互动类玩法啊。直播间粉丝通过刷礼物可以自动触发消音的特效，互动性十足，礼物收到手软啊。抖音最新最火的无人直播玩法，每天录音朗加收图，日入4位数啊。支持平台抖音、快手视频号、B 站等，设备要求电脑。是非常好的一个项目啊，录音朗收图。如果需要百条课程，这是下载之后的整套教程啊。整套教程包括安装软件啊、开播的流程、礼物图、教程啊、操作教程都有详细的讲解。如果需要百条课程的话，大家都能打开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，然后搜索标题的关键词，比如说是恐怖工程助眠，就可以下载本套教程了。